大家好，欢迎来到厨房美食多。在看视频之前，请给我点个小爱心，您的鼓励是我进步的最大动力。虽然说春天已经到了，但是天气还是依然的寒冷。中午的时候，太阳高高挂起，很暖和。早上和晚上非常的冷，有很多人因为受不了这么大的温度差异，不是感冒就是咳嗽。有很多人去医院买药，吃了半个月也不见效。很多人咳嗽的时候，整个喉咙都是痛的，这样对自己的嗓子也不是很好。前几天得空回了一趟老家里面的一个老中医告诉我这个汤的做法。他说他们家到了冬天基本上都会煮着喝，一年都不会买咳嗽药，一般喝上几天就会好，有润肺止咳的功效。接着跟着视频一起来看看吧。首先我们准备10克百合，百合又名白百合，百合味甘性微寒，入肺营养滋补，药食佳句。第一，百合可以养阴润肺，百合微寒，作用平和，能够补肺阴清肺热，有养阴清肺润燥止咳的功效，可用于治疗阴虚肺燥引起的咳嗽、少痰、咳血或咽干咽哑等症，同时还可以用于治疗肺虚久咳，比如慢性支气管炎、肺气肿、肺结核。第二，清心安神，百合性微寒，入心经，能养阴清心、安神除烦，可用于治疗虚热上脑、失眠心悸等症。此外，百合能够养心肺之阴，又能清心肺之热，有一定的安神作用，可以用于热病后余热未消、神思恍惚、失眠多梦、心情抑郁等病症。第三，可以美容养颜，百合中含有较多的钾，有利于肌肉兴奋，可以促进代谢功能协调，使皮肤细嫩富有弹性，从而减少皱纹。百合中富含粘液质以及纤维素，有益于皮肤细胞的新陈代谢，可助养颜。第四，可以抗癌，百合中含有水解秋水仙碱、秋水仙胺等植物碱，能够抑制癌细胞增生，可用于治疗肺癌、鼻咽癌、皮肤癌、恶性淋巴癌等。同时，百合还有养阴清肺的功效，特别是对于在接受放射后出现的体虚、乏力、口干心烦等症，通过食用百合粥，可以缓解放疗不良反应，是一种比较理想的抗肿瘤的良药。第五，可以抗菌消炎，百合具有抗菌消炎的作用，百合提取物能够抑制藤黄微球菌、金黄色葡萄菌、大肠杆菌、黄霉菌、绿脓杆菌等。百合清洗干净，先放在一旁备用。接着准备几个马蹄。第一，马蹄可以清热化痰，清热化痰是马蹄最重要的功效，因为它是一种性质寒凉的食材，可以清理身体内的热，能够缓解人类肺热肺燥，而且它含有丰富的粘液质，这些物质被人体吸收后就可以润肺化痰，也能加快身体内痰液排出，它能让人类出现的咳嗽和呼吸急促等症尽快好转。第二，可以利尿排毒，马蹄还具有特别明显的利尿作用，可以提高人类肾功能，并能加快人体内尿液生成和排出，能让人体内多余的水分随着尿液排出体外。除此之外，它还可以消炎杀菌抗感染。人们在出现尿路感染的时候，可以多吃一些马蹄，就能让病情减轻，可以让人类小便不利和小便涩痛等症状明显减轻。第三，可以促进骨骼发育，平时人们多吃马蹄粉，还可以促进骨骼发育，
因为马蹄粉中含有丰富的微量元素磷和钙，这些物质是构成人类骨骼的重要成分。它不但可以增强人体骨骼韧性和密度，还能促进骨骼发育，特别适合那些发育期的青少年食用。第四，可以预防呼吸道感染。马蹄这种食材还有丰富的抗原、抗菌成分，它对多种敏感菌和病毒都有明显的抑制作用。平时经常食用，可以预防呼吸道感染，减少气管炎和肺炎以及咽喉肿痛。除此之外，平时多吃马蹄还能有效预防荨麻疹和牛脑以及百日咳等高发疾病的发生。第五，可以润肠通便。马蹄含有丰富的粗蛋白和淀粉，以及一些植物纤维素，这一些物质可以促进人体大肠蠕动，可以加快大肠中的垃圾和毒素代谢排出体外，能润肠通便，缓解便秘。马蹄清洗干净，去掉皮，然后切成薄片放在一旁备用。下面再准备一根胡萝卜。胡萝卜是我们生活中非常常见的一种食材，它的营养和功效是不能忽视的。胡萝卜是一种质脆味美、营养丰富的家常蔬菜，而且有小人参之称。胡萝卜富含糖类、脂肪、挥发油、胡萝卜素、维生素 A、维生素 B1、维生素 B2、花青素、铁、钙等营养成分。其中胡萝卜素是维生素 A 的主要来源，而维生素 A 可以促进生长，防止细菌感染，以及具有保护表皮组织、保护呼吸道、消化道、泌尿系统等上皮细胞组织的功能。胡萝卜含有一种胡皮素，经常吃可以增加冠状动脉血流量，促进肾上腺素合成，有降压消炎之功效。胡萝卜种子的含油量高达 3%， 可以去蛔虫。胡萝卜中含有丰富的木质素、胡皮素，可以降低血脂含量，促进肾上腺素的合成分泌，进而具有降压强心之功效。胡萝卜细胞壁的成分里面含有极其丰富的钙、果胶酸，它能加速胆汁酸的凝固，使人体内胆固醇向胆汁酸发生转变，从而起到降低胆固醇、预防冠心病的作用。接下来把准备好的食材放入锅中，加入适量的清水，开大火煮开之后，转中小火煮上30分钟。制作视频不易，您的每一个留言和每一个点赞都是我前进的动力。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动动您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吧。请在底下留言+1，非常感谢您的支持。时间到之后，打开盖子，加入适量的冰糖调味，把冰糖煮至融化，就可以装入碗中开吃了。家里的老人都说百合对咳嗽、肺热、有痰有非常好的治疗作用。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视频看到这里了，麻烦各位哥哥姐姐动动小手给我点个赞吧。点击我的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视频。我是多多，我们下个视频见啦。